小秋，不管你话答，我也是要甲你讲，我爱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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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永远都爱你。张正凯，我嘛爱你。小秋，不管治疗的过程有安尼辛苦，为着你，我一定要赶紧好起来，才能给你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影片流出去，明仔公告绝对是跌停板。彩阳，爸，这一定是咱公司创立到现在为止上大的危机。彩阳，你先算啦，你别搞黑惊咧。也是特别出主意。本身我当家的事，医生叫我做切除手术，安尼大家都知我得癌症了，我痛苦你根本都唔知呀。你上班知影你有癌症，你有安怎？郑凯。